小弟弟，这里不能够带小狗进来啊！柜台应该要雇佣漂亮的护士小姐吧？这里又不是医院，那他是干嘛的？干嘛？这他是在这里看看有没有坏人进来的北北啦！哦，好厉害哦，跟我家小白一样。 你起来问，听声音好像是小新呢。算了，反正你也不在，假装没人在家好了，省得麻烦。哎，好了，我送你回家去。你家住哪里？快点告诉我。我去外面看看，我也不知道啊。这样啊，怎么样？知道了吗？ 是我宝宝，真的、啊，快点叫他，快点叫！宝宝，救命啊，救命啊！只想努力与你一起再醉一回。